填鸭洗脑，雅虎拍卖贩售中。第一章，通则。第一条，中华民国中央政府决算之编造、审核及公告，依本法之规定。第二条，政府之决算，每一会计年度办理一次，年度终了后二个月，为该会计年度之结束期间。结束期间内有关出纳整理事务期限，由行政院定之。第三条，政府之决算，应按其预算分左列各种。一、总决算。二、单位决算。三、单位决算之分决算。四、附属单位决算。五、附属单位决算之分决算。第四条，政府每一会计年度岁入与岁出，债务之举借与以前年度岁计剩余之一用及债务之偿还，均应编入其决算，其上年度报告未及编入决算之收支，应另行补编附入。当年度立法院为未来承诺之授权金额执行结果，应于决算内表达，应善保、保证或契约可能造成未来会计年度内之支出者，应于决算书中列表说明。第五条，决算之科目及其门类，应依照其年度之预算科目门类。但法定由行政院统筹之拨支科目，第一预备金及一中央主计机关规定留用之用途别科目，不在此限，如其收入为该年度预算所未列者，应按收入性质另定科目，依其门类列入其决算。第六条，决算所用之机关单位及基金，依预算法之规定，其记载金额之货币，依法定预算所列为准。第七条，决算所列各项应收款、应付款、保留数准备，于其年度终了届满四年，而仍未能实现者，可免予编列。但依其他法律规定必须继续收付而实现者，应于各该实现年度内准用适当预算科目办理之。第二章，决算之编造。第八条，各机关各基金决算之编送、查核及综合编造，除本法另有规定外，依会计法关于会计报告之规定。第九条，各机关或基金在年度内有变更者，其决算依左列规定办理。一、机关改组、基金改变或其管辖移转者，由改组后之机关、改变或移转后之基金主管机关一并编造。二、机关或基金名称更改者，由更改后之机关或基金主管机关编造。三、数机关或数基金合并为一机关或一基金者，在未合并以前各该机关或基金之决算，由合并后之机关或基金主管机关代为分别编造。四、机关之改组、变更至预算分立或基金先合并而后分立者，其未分立期间之决算，由原机关或原基金主管机关编造。第十条，删除。第十一条，政府所属机关或基金在年度终了前结束者，该机关或该基金之主管机关应于结束之日办理决算。但汇编决算之机关仍应以之编入其年度之决算。第十二条，机关别之单位决算，由各该单位机关编造之。编造时，应按其四十倍据执行预算之各表，并附有关执行预算之其他会计报告、执行预算经过之说明、执行施政计划、事业计划绩效之说明及有关之重要统计分析。特种基金之单位决算，由各该基金之主管机关依前项规定办理之。第十三条，删除。第十四条，附属单位决算中关于营业基金决算，应就执行业务计划之实况，根据会计记录编造之，并附据说明，连同业务报告及有关之重要统计分析，分送有关机关。各国营事业所属各部门，其资金独立，
自行计算盈亏或转投资其他事业，其股权超过 50% 者，应附送各该部门或事业之分决算。第十五条，附属单位决算中关于营业基金决算之主要内容如左。一、损益之计算。二、现金流量之情形。三、资产、负债之状况。四、盈亏拨补之拟议。前项第一款营业收支之决算，应各依其业务情形与预算订定之计算标准加以比较，其适用成本计算者，并应附具其成本之计算方式、单位成本、耗用人工与材料数量及有关资料，并将变动成本与固定成本分析之。第一项第三款关于固定资产、长期债务、资金转投资各科目之增减，应将其详细内容与预算数额分别比较。第十六条，附属单位决算中营业基金以外其他特种基金决算，得比照前二条之规定办理。第十七条，国库之年度出纳终结报告，由国库主管机关就年度结束日指该年度内国库实有出纳之全部编报之。前项报告应于年度结束后25日内分送中央主计机关及审计机关查核。第十八条，各机关单位之主管机关编造决算各表，关于本机关之部分，应就截至年度结束时之实况编造之，其关于所属机关之部分，应就所送该年度决算汇编之。第十九条，各机关之决算，经机关长官及主办会计人员签名或盖章后，分送该管上级机关及审计机关。第二十条，各主管机关接到前条决算，应即查核汇编，如发现其中有不当或错误，应修正汇编之，连同单位决算，转送中央主计机关。前项汇编之修正事项，应通知原编造机关及审计机关。中央主计机关汇编总决算，准用前两项之规定。第二十一条，中央主计机关应就各单位决算及国库年度出纳终结报告，参照总会计记录，编成总决算书，并将各附属单位决算包括营业及非营业者，会按编成总计表，加具说明随同总决算，一并呈行政院，提经行政院会议通过，于会计年度结束后四个月内，提出于监察院。各级机关决算之编送程序及期限，由行政院定之。第二十二条，特别预算之收支，应于执行期满后，依本法之规定编造其决算，其跨越两个年度以上者，并应由主管机关依会计法所定程序，分年编送年度会计报告。政府捐助基金累计超过 50% 之财团法人及日本撤退台湾接收其所遗留财产而成立之财团法人，每年应由各该主管机关将其年度决算书送立法院审议。第三章，决算之审核。第二十三条，审计机关审核各机关或各基金决算，应注意左列效能。一、违法失职或不当情势之有无。二、预算数之超过或剩余。三、施政计划、事业计划或营业计划已成与未成之程度。四、经济与不经济之程度。五、施政效能或营业效能之程度，及与同类机关或基金之比较。六、其他有关决算事项。第二十四条，审计机关审核政府总决算，应注意左列效能。一、岁入、岁出是否与预算相符，如不相符，其不符之原因。二、岁入、岁出是否平衡，如不平衡，其不平衡之原因。三、岁入、岁出是否与国民经济能力及其发展相适应。四、岁入、
岁出是否与国家施政方针相适应。五、各方所拟关于岁入、岁出应行改善之意见。第二十五条，审计机关审核决算时，如有修正之主张，应即通知原编造决算之机关限期答辩，逾其不答辩者，视为同意修正。决算经审定后，应通知原编造决算之机关，并以副本分送中央主计机关及该管上级机关。第二十六条，审计长于中央政府总决算送达后三个月内完成其审核，编造最终审定数额表，并提出审核报告于立法院。第二十六之一条，审计长应于会计年度中将政府之半年结算报告于政府提出后一个月内完成其查核，并提出查核报告于立法院。第二十七条，立法院对审核报告中有关预算之执行、政策之实施及特别事件之审核、救济等事项予以审议。立法院审议时，审计长应答复质询，并提供资料，对原编造决算之机关，于必要时，亦得通知其列席备询或提供资料。第二十八条，立法院应于审核报告送达后一年内完成其审议，如未完成，视同审议通过。总决算最终审定数额表，由立法院审议通过后，送交监察院，由监察院咨请总统公告，其中应守秘密之部分，不予公告。第二十九条，监察院对总决算及附属单位决算总计表审核报告所列应行处分之事项为左列之处理。一、应赔偿之收支尚未执行者，移送国库主管机关或附属单位决算之主管机关执行之。二、应惩处之事件，依法移送该机关惩处之。三、未尽职责或效能过低应予告诫者，通知其上级机关之长官。第四章，负责。第三十条，决算书表格式，由中央主计机关定之。第三十一条，地方政府决算，另以法律定之。前项法律未制定前，准用本法之规定。第三十二条，本法自公布日施行。